大家好，我是李文峰，欢迎来到文峰谈健康频道。今天跟大家分享，咳嗽有这6点表现，很可能是积食咳嗽，用它煮水化痰排积食。前几天碰到一个小朋友，妈妈说咳嗽2-3天了，我一看舌苔，那叫一个惨不忍睹，厚得很，细腻的舌苔铺满了整个舌头的中后段，只有舌尖能看到一点点的舌质原本的颜色。妈妈一直以为是孩子冻着了，其实一看舌苔就可以估计个大概，这咳嗽与积食有关。后面妈妈又说，孩子3-4天都没有好好大便了，拉出来一点又臭又硬，而且量少，明显吃的和拉的不成正比。晚上睡觉还磨牙，频繁翻身折腾，睡觉还爱露出肚子，早晨起床孩子一张嘴能把大人给臭晕，放屁也是臭的。以上证据串联起来，妥妥的积食咳嗽。积食了会生热生痰，都容易导致咳嗽。孩子吃多了，身体消化不了，多余的部分堆积起来，胃肠道还没有足够能力把它运排出去，这部分堆积就会在胃肠里发酵生热。很多妈妈会认为咳嗽是着凉感冒导致的，但其实积食咳嗽也是小孩最常见的咳嗽原因之一，而且全年都会发生。判断是不是积食咳嗽，就抓住咱们前面说到的6个症状： 1. 有没有大便黑臭、放屁臭、嘴巴臭； 2. 有没有肚子比身体其他地方热； 3. 有没有睡觉变得非常不安，爱翻滚或者跪着睡； 4. 可能比平时食欲更差，或者食欲突然变得很好； 5. 可能比平时更爱喝水，甚至要喝凉水； 6. 舌苔是不是比较厚腻？秋冬季节，很多妈妈觉得想给孩子补一补，可能会更多的吃一些营养的食物。天冷有时候不适合户外运动，在家窝的时间可能会比平时更多，吃得多，运动少，积食的可能性就大大增加了。预防积食最重要的就是反馈式喂养，根据孩子的消化能力来安排饮食。如果发现孩子一定有一点嘴巴臭、舌苔厚、大便不像平时那么的规律状况，就要及时调整后续的1日3餐，尽量清淡好消化，别在火上浇油。管住嘴的同时，迈开腿，每天尽量保证1小时的户外运动，那么即使吃得稍微多点，也可以消化掉的。积食咳嗽最好的菜白萝卜，我要再一次推荐。针对积食咳嗽最好用的应季蔬菜白萝卜了。为啥说到积食咳嗽的食疗就常常会推荐白萝卜呢？因为白萝卜有个最大的特点，就是它能帮助身体的气机往下降。很多人说吃了白萝卜会放萝卜屁，就是因为这个降气的功效。白萝卜降气的同时，就能带动肠胃里的那些痰积食往下走，从大便排，大便通了，积食排了，肺的压力就小了，积食导致的咳嗽会很多。同时这个白萝卜还能清热，正好照顾一下积食生热的情况，中上焦的热降下来，对咳嗽也会有缓解。而且白萝卜几乎是大部分地区秋冬季节最便宜最好买的蔬菜了。有娃的家里秋冬常备白萝卜，有积食了就正好可以当成一味药，针对不同的状况，咳嗽有不同的搭配。积食咳嗽时，我们推荐白萝卜100克切块，加没过白萝卜的水煮20分钟左右，给孩子喝这个白萝卜水，1天3次，喝2-3天。那如果痰音很重，还可以搭配一点点陈皮来增强理气化痰的效果。如果痰不多，还可以再搭配一点梨皮，增加润燥生津的效果。通常用上白萝卜，不太严重的积食咳嗽就会得到一定的处理了。最后特别提醒，如果已经积食咳嗽，那么接下来就一定要管住嘴了。
吃清淡点，吃青菜、白菜、胡萝卜、白萝卜等等非常清爽的蔬菜，帮助身体疏通排垃圾。一定要忌口的食物包括巧克力、糖、蛋糕、甜食、生痰更厉害。生冷水果尽量要少吃，很多水果也会容易生寒湿。油炸食物一定不吃，油炸的热气加重身体的内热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文风谈健康，家人都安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